中国，您最想去哪玩？请关注我，带您看遍中国。今天带您走进西安，千年的古都皇城是怎样的？在华夏5000年的历史长河中，最耀眼的一定是西安。西安是一座闪耀着光芒的文化之宝，这座曾是13个王朝的都城，到底是什么样的魅力让人们心驰神往？下面就来游览这座城市的10个好玩地方。1. 秦始皇兵马俑博物馆。兵马俑博物馆内陈列着数千个真实的兵马俑，大量的车马、武器等陪葬品，构成了一个震撼人心的古代军事阵容。站在兵马俑面前，仿佛能感受到古代的呼吸，庄严肃穆的氛围令人肃然起敬。每一个兵马俑都栩栩如生，他们身姿各异，拿着装备，神情肃穆。无论是将领、士兵还是马匹，每一个细节都给人一种强烈的历史感受。这些兵马俑代表着秦朝雄狮的壮丽与辉煌。秦始皇兵马俑是中华民族的骄傲，也是人类文明的瑰宝。他们以独特的方式讲述了一个辉煌而悠久的故事，让人们铭记并传承着这份珍贵的历史遗产。2. 大雁塔。在古都西安，有一座历经千年的文化瑰宝，它就是大雁塔。塔身高达64米，共有13层。从古老的青砖与奇石铸就的塔身，流露出岁月的沧桑。大雁塔矗立在这座千年古城中心，见证着西安的历史变迁。登上大雁塔，放眼望去，整个古城的美景尽收眼底。远处城墙巍峨挺拔，仿佛守护着千年记忆；近处繁华街道流转着悠久的历史，将你带回唐朝的繁华盛世。步入大雁塔内部，仿佛穿越时空，来到了一个沉浸在宁静与庄严中的圣地。殿内香烟袅袅，洗涤了繁杂的心念，让人心生敬畏。3. 西安古城墙。迎着时光的钟声，踏入千年的古城墙，仿佛穿越时空的隧道，漫步在历史的长廊。这条总围长13.74公里的城墙，安定门、永宁门、北安远门、长乐门，大大小小、规格不一的城门绕着这座西安古城。沧桑的石砖见证了岁月的风霜，每一块砖，每一寸墙，都蕴含着古代智慧的结晶。砖与砖之间浑然天成，宛如一幅韵律悠扬的画卷，让人心生敬畏。登上古城墙，眼前高楼林立的现代城市与古老的城墙交相辉映，时光在这里交错交融，历史与现实相互碰撞。古城墙是历史的见证，也是人们梦回古代的摇篮。穿梭其间，忘却尘世的喧嚣，仿佛回到了古代的盛世。夜幕降临，古城墙绽放着美丽的灯光，熠熠生辉的灯光给这座城市注入了新的生机，让夜晚的古城墙焕发出绚丽多彩的光芒。4. 大唐不夜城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感受到大唐文化的辉煌，领略到唐代文化的精髓。当夜幕降临，大唐不夜城才展现出它真正独特的魅力。夜晚的大唐不夜城灯火通明，繁华热闹，灯光照亮了整个城市。漫步在灯火辉煌的街道上，身着古装的人们在这里穿行，街头巷尾表演着各种传统的唐代文艺节目，让人仿佛置身于唐朝的盛世之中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品尝到各种特色美食，买到各种具有唐代特色的工艺品。在大唐皇宫广场上，精彩的大型歌舞表演，华美的舞蹈，激情的歌声，绚丽的服饰，让你仿佛置身于唐朝的宫廷之中，在欢乐的氛围中度过一个愉快的夜晚。5. 钟鼓楼。又称钟鼓楼城楼，位于西安市中心，是一座古老而雄伟的建筑。钟楼高36米，建于明代，钟声悠扬嘹亮，每逢整点报时，钟声回荡于城市的每个角落。而鼓楼高34米，建于元代，鼓声激昂有力，曾经是古代军事指挥的重要场所。踏上宽阔的钟楼台阶，来到钟楼顶部，古城墙环绕，仿佛来到古代城市的中心。向下望去，繁华的城市生活在你眼前展开，车水马龙，人流如织，一幅繁忙而充满生机的画面。绕过钟楼，来到鼓楼，这座元代古建筑展现出纯正的中式建筑风格。最为引人注目的，莫过于鼓楼内的一面大鼓。在这个古老的城市中心，钟鼓楼见证了历史的变迁，它们的存在让每一个来到西安的人们
都更深地感受到了这座城市的文化底蕴和人文气息。6. 回民街位于西安的城中心，这是一条风情万种的回民街，这里是回族人聚居的地方，也是品尝回民美食和文化的天堂。漫步在回民街上，你会看到古老的建筑和拱门，各种古色古香的小店和餐馆，散发着浓浓的香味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品尝到各种回民美食，羊肉泡馍、烤肉串、凉皮，每一种都有着独特的风味和口感，让你回味无穷。除了美食，这里还有着浓郁的文化氛围，各种传统手工艺品、剪纸、陶瓷、刺绣，回民街独特的气息，浓郁的人文景观和美食文化，它是西安的骄傲。7. 永兴坊，这里是西安一个古老的文化街区，位于喧嚣的市区，被现代的高楼包围，一座古朴的门楼成了分界线。走进永兴坊，仿佛进入了古代的文化圣地，弯弯曲曲的小巷，石板路两旁的古老建筑，砖瓦斑驳，门楣上悬挂的红灯笼，听着街道上呐喊吆喝的摊贩，琳琅满目的商品吸引着你的目光。这里是购物的天堂，也是文化的殿堂。夜晚，永兴坊呈现出别样的魅力，熙熙攘攘的人群穿梭其中，绚丽的灯光和欢声笑语交织在一起，充满轻松和喜悦。8. 大唐芙蓉园位于雁塔区。大唐芙蓉园，一座古老而神秘的园林。大唐芙蓉园是中国古代园林艺术的代表之一，园内建筑古朴精美，斗拱、飞檐、假山、流水完美融合，建筑上的彩绘图案讲述着唐朝的盛世风姿。来到大唐芙蓉园，绵延曲折的长廊，参天古树掩映其间，闻着弥漫在空气中沁人心脾的清香。沿着长廊，仿佛进入了一个梦幻的世界。现在的大唐芙蓉园不仅是一座园林，更是一片诗意的乐园。登上船只，在湖中漫游，欣赏着园内美景，仿佛置身于诗词中，穿越到了古代的画卷里，在这里感受到岁月的沉淀，领略古代文人墨客的情怀。9. 大明宫，大唐盛世的大朝正宫，唐长安城的3座主要宫殿中规模最大的一座，先后有17位唐朝皇帝在此处理朝政，历时达240多年。这座古老而庄严的王朝宫殿，散发着古代帝王的威严和辉煌。踏进大明宫，宫内的殿堂巍峨耸立，华丽的琉璃瓦闪烁着瑰丽的光芒，殿内的壁画栩栩如生，绘制出灿烂的文明，仿佛时光倒流，回到了盛唐时期，令人陶醉其中。大明宫是唐代王朝的政治中心，这里承载着无数历史的沧桑和繁荣。时过境迁，大明宫是历史的见证，也是人们心中永远的憧憬。10. 昆明池位于长安区，总占地面积3.32平方千米，始建于唐代，历经宋、元、明、清的修缮和扩建，至今有1000多年的历史。昆明池修建之初，用作不善水战的北国士兵练习水战的场所，与万里长城有着异曲同工之妙，关系着国之命脉。漫步在风景如画的昆明池畔，栖息湖上波光粼粼，清澈的湖水倒映着蓝天白云。然而沧海桑田，世事巨变，在中国水利史、军事史和文化史上留下浓墨重彩的昆明池，曾经也出现过一段时间被干涸为陆。鹊桥寒琴倾诉衷肠，至今屹立在街东侧的牛郎，和6里外常家庄村北的织女石刻，讲述着当年池上烟波浩渺，曾使万人打船，一代大地开疆拓土的雄心壮志。而池旁宫室林立，又是另一番无比繁盛的景致。自古帝都皆醉人，多情醉长安。